大家好，我是彭少。截图是我们在日常电脑使用中经常用到的一项操作，每个人用过的软件也不尽相同。不过对于网页长截图却没有一款得心应手的工具，当然在个别浏览器扩展商店随便一搜也能找到几款相对不错的插件，但体验下来仍然显得有些单调。所以今天我推荐一款相比之下功能较为强大的网页截图扩展插件 Fairshot，大家可以根据视频简介中的链接进行安装。在线安装浏览器扩展需要有谷歌应用商店的访问权限，不了解的小伙伴可以看一下我的上期视频。同时我们可以从它的安装界面进入官网简单的了解。 Fairshot 虽然是一款付费工具，但它的免费功能仍然足够使用，所以基本没有必要花费将近40美元的价格购买完整版。不过你可以进行10天的免费试用，然后根据需求自己决定。它支持市面上所有的主流浏览器。那么今天我依然用 Chrome 来简单的介绍一下它的功能和使用方法。在Mac 端功能上较 Windows 会有一定的阉割，我们通过鼠标右键或者点击扩展图标可以发现它有三种截图方式。第一项，捕捉整个页面，也就是我们所谓的长截图。第二项，捕捉可见部分，自动截取当前显示的画面。第三项，捕捉可见区域，可随意选择范围。我们选择捕捉整个页面，网页会自行滚动并进行截图，完成以后自动打开导出界面。我们可以选择保存图片，在扩展选项中还可以更改图片的保存格式。能够将截图保存为 PDF 格式，这是 Fairshot 的一大亮点。你可以点击原文件中的超链接进行查看，但这需要升级到 Pro 版本才能实现。另外还支持直接通过邮件发送或打印等操作，这在很多时候就大大提升了我们的工作效率。在 Windows 端它的功能丰富很多，除了上述操作以外，这里多出一个安装先进功能选项。点击之后 Fairshot 会自动安装额外的程序扩展更多功能。此时再次右键可以发现在原有的基础上多出了很多选项，我们可以截图完成之后直接进行编辑。虽然为全英文编辑界面，但我相信大家仍然能够顺利的进行操作，比如添加文字注释、画笔、箭头等等，然后进行保存或者打印、导出等，也可以将本地图片导入编辑器进行同样的处理。另外我们还能够添加外部应用程序，比如 Photoshop， 然后选择此选项， Fairshot 就会在截图完成自动打开 Photoshop 进行编辑。升级为 Pro 版本还可以将截图发送至 OneNote 等更多操作。如果想对所有的截图文件进行保存，可以试一下我推荐过的管理神器 Eagle， 你可以通过相应的浏览器扩展进行网页截图，还可以对所有的图片一键抓取或批量收藏，然后保存至客户端。对于本地内容，无论是图片还是 PDF 或其他更多文件格式，都可以收藏至客户端进行方便快捷的整理或云端同步。总之，这是一款设计师和自媒体相关人员必不可少的素材管理工具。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通过视频简介中的链接进入官网，进行一个月的免费试用。至于 Fairshot 其他功能，我就不一一讲解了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自行体验。至于感受如何，全凭个人的习惯。如果你有更好的选择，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让更多人能够用到更好更高效的工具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先告一段落。如果喜欢我的暴力分享，就请点个关注，我会在以后的日子里时刻相伴。你们有什么好的意见或者建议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也可以加微信或者 QQ 私聊我。如果有好用或者好玩的软件，也可以来我们 QQ 群与大家交流互动。来日方长，惊喜不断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再见。